孙俪自幼受家庭影响接触佛教，师从上海高僧，常以抄经与绘画修心。他认为佛法是练心的工具，让人学会在浮华中保持清醒。这些明星的信仰之路，或为解脱烦恼，或为追寻生命真谛，展现了佛法在现代社会的多元面貌。他们的选择既是对喧嚣娱乐圈的反思，亦是对精神家园的探索。正如林青霞所言，佛教让我学会包容与付出，这才是真正的自在。